OK，我们现在是用这个灯风扇。OK， 如果今天你开风扇就直接扭，小房的就不要扭到很大哦，因为空间大，它风力很强。OK， 就尽量就是3跟2吧，3跟2就好了，它就会，你不会看到好像恐。Mandi. Pak, oke, kita boleh di Pak.